肉体苦弱，机械飞升。未来人类被分成两大阵营，经过基因升级的精英人士，还有通过机械飞升的底层垃圾。然而要命的是，普通人被当成了基因人的养分，而且一直被蒙在鼓里。两类人生活的环境也是天差地别。不久后的将来，发生了一场全球范围内的核战争，但世界并没有因此毁灭，人类重建了整个文明，而且把它变得比以前更好。不过确切地说，是对某些人更好。那些经过基因改良的基因人，他们像国王一样生活，而剩下的普通人类被称为特殊者，因为他们有先天的免疫缺陷，基因改良根本不起作用，最终沦为社会底层的垃圾。基因人将65年前的那场核战争称为伟大的圣战，终结了旧世界，给人类带来新生。老师正在给学生们介绍核爆以后的世界，同时提到了一种神奇的植物——创世之树。它能够吸收核辐射，并将其转化为纯净的能源，最终以结晶花朵的形式绽放。政府积极种植并培育创世之树，但同时也将这种新世纪能源掌握在基因人手中。此时，一个坐着轮椅的维修工里昂正鬼鬼祟祟地潜入创世之树实验室，外面正在听课的克洛伊是他的内应，他们都是特殊者中的一员。实验室的守卫非常懈怠，里昂只是放出一只小老鼠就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力。完事，里昂在实验室的通风管道中接入催眠气体，很快所有研究员就都睡着了。外面的老师对实验室发生的一切毫不知情，还在给那些基因人科普他们人上人的根本。正常情况下，每个基因人的后代出生前就已经获得了某种基因强化，有的人听力得到提升，有些人可以跑得更快，或者嗅觉、味觉高度进化，还有人会得到天使一般的歌喉，比如大明星米拉。同学们听到这里根本不以为意，还在不停地嘲讽那些普通人是怪胎。老师似乎还挺不满，告诉他们有10%的人类患有免疫缺陷，无法进行任何基因改良。接着老师话锋一转，说他们应该称呼这些人为特殊者，尊重这些为基因人服务的底层人。原来老师也觉得特殊者天生就应该给基因人服务。这时实验室门外的里昂遇到了麻烦，之前得到的情报密码是错误的，他需要立刻输入正确的密码。克洛伊一听，顿时有了主意。趁着安保过来维持秩序，克洛伊立马凑上前去偷来了密码本。里昂这才顺利进入实验室。完事，他来到控制台前，拿出了一个手表，这是他妈妈留下的遗物，上面写着2句话：我们是一体的，我们是平等的。看得出来，里昂的妈妈肯定为特殊者奋斗过。接着，里昂打开了培育创世之树的装置，又拿出了一个大圆规，在其中填装了一个绿色的果实。这是一种酸果，有很强的腐蚀性，能够切开面前的强化玻璃。最后，里昂拿出剪刀，小心翼翼地剪下了一朵创世花。临走时，他还带走了一瓶蓝色的液体。因为大楼警报响起，所有无关人员都要经过检查后离开。克洛伊等了一会，看到里昂出来才放心。两人故意制造出一点小意外，克洛伊手里的玩偶掉在地上，里昂趁机将创世花塞在里面并还给他。门口的守卫眼睛经过改造，能够扫描物品。不过小熊是用特殊材质做成的，所以守卫也没有发现异常。而里昂被守卫奚落刁难了一阵，也就出来了。画面一转，城市中心的大广告球正在播放议员的宣言。他提出了第42号法案，给特殊者进行后天基因治疗，呼吁让所有人享受相同的未来。而大明星米拉大力支持议员，还打算来到特殊区义演，门票全部免费。克洛伊听到这个消息特别激动，想去看米拉的演唱会。但里昂说，那不过又是一个虚伪的精英基因人，还有那个议员更是个油嘴滑舌的家伙，而他们还有正事要做。到了晚上，米拉找来助理，说他想义演结束后去参加线下的粉丝见面会，他想和特殊者面对面交流。但助理觉得特殊区不安全，去开演唱会已经是非常危险的决定了，如果再去见面会，怕是有些不妥。可米拉已经下定决心，他的目的是推进42号法案，给特殊者带来幸福。躲在安保和防弹玻璃后面，可做不到这些。接着，他命令助理去安排后面几天的义演和见面会。次日一早，里昂和克洛伊叔侄俩终于回到了特殊区，轻松通过了边界的检查。里昂在市集上采购一些零件，他是一名机械师。而克洛伊注意到了公共电视上的采访节目，议员说，如今基因治疗的研究已经取得成功，他手下的研究团队找到了一种药物，能够给出生后的特殊者甚至是成年人进行基因改造，这是他提出42号法案的根本。但里昂看到这个采访却不屑一顾，带着克洛伊回到自己的大房子里。里昂要拆解偷回来的创世花，而克洛伊喜欢研究植物，回来第一件事就是照顾他的那些宝贝。那些酸果就是克洛伊种的。
另外，这次里昂还带回了一瓶创世花提取物，不过在交给他之前，克洛伊需要去把堆了好久的碗筷刷出来。他当然是不乐意了，于是果断打开音响，边刷碗边大声唱歌。很快，创世花的结晶能源被里昂一块一块切了下来。到了午夜，里昂正式开始工作。很多装了机械义肢的特殊者排队来看病，这些义肢都是里昂做的，而创世花能给机械提供能源，所以里昂费了这么大劲投创世花，其实就是为了挣钱。Next one！ 修完所有的义肢，还剩下很多结晶。这时，克洛伊接到一个厨子的电话，他的全身义肢出现问题了，需要里昂上门维修。而且地点还是在基因区的大酒店。克洛伊一听立马拒绝，毕竟他们是违法的，所以只接受来店里维修。但里昂听到对方说可以加钱，赶紧抢来电话和对方谈好了3倍酬金。画面一转，酒店里有着形形色色的基因人在用餐，有鼻子里伸出触手喝酒的妇人，还有眼睛能扫描菜品合不合格的死装男。至于顺风耳什么的，更是太常见了。求救的那个大厨就在这里工作。很快，里昂2人来到后门。进屋后，第一时间查看义肢的情况。原来大厨的一条胳膊坏掉了，倒也是很好修，拆下结晶再换一个就可以了。修理完成，里昂准备收钱，可这时酒店前门却来了一伙武装分子。Oh my God, it's the anti-genetics. 反基因组织二话不说敲坏电源，然后在黑暗中开始屠杀任何活着的人。大厨见状，收起要付的钱，说要去餐厅里看看。结果等他再回来，已经大残，说了句反基因的人来了，就直接下线了。里昂赶紧叫上克洛伊逃跑，可后门被锁上了，他们又不知道密码。眼见杀手就要来到后厨，里昂突然想到了大厨的义肢，赶紧让克洛伊帮自己穿上。等杀手进入后厨，只看到一个倒下的轮椅，还有一个被扒得只剩内衣的男人，便以为同伙已经处理完了后厨的目击者。完事，杀手拿出喷漆图案，在墙壁等地方喷上反基因组织的图腾。期间，他们还提到明天和后天还有一次袭击。有一个小弟已经迫不及待了，但头目严重警告他不要节外生枝。说话间还掉了一张小纸条，克洛伊眼疾手快将其捡了起来。可这时，里昂身上的义肢似乎又出现故障了，直接不受控制地站了起来。头目赶紧命令小弟不要留目击者。打斗中，里昂直接给头目的面罩打掉了。2人注意到对方脸上有一道长长的疤，但现在来不及管这些了。里昂直接拉着克洛伊就跑，趁着夜色掩护溜回了家里。电视马上播报了餐厅的新闻。可问题是，里昂和克洛伊被监控拍了下来，如今被当成反基因组织的人全国通缉。记者随即采访了特种部队的休斯队长。里昂突然发现休斯队长的疤痕跟那个头目的一模一样，他突然反应过来，怪不得每次警方都抓不到反基因组织成员。说到这，克洛伊想起捡到的那张纸条，拿出来一看，居然是米拉的海报，瞬间明白过来，明天就是米拉一演的时间，所以休斯等人的目标其实是米拉。可为什么休斯身为基因人要残杀同类？里昂觉得他们伪装成特殊者犯下罪行，目的肯定是阻止42号法案的推进，进而彻底把特殊者赶出城镇。克洛伊说他们必须做点什么，但里昂已经开始收拾东西准备跑路了。克洛伊见他这副面孔，直接骂了2句就跑了。里昂心情也很沉重，但似乎被骂醒了，开始改造起从大厨那拿回来的义肢，想把它做成一副战甲。等晚上克洛伊消息回来，看到这一幕，震惊的同时又非常高兴。里昂赶紧让他帮忙穿上战甲，然后将剩余的创世花结晶全都装了上去。试验的过程中，克洛伊突然想到，他能给战甲加入一些植物武器，让它能够发射花粉和荆棘。另一边，米拉的义演会举办得非常成功，可就在他转场的时候，却被伪装成安保的杀手袭击。同伙还给议员的海报上画了个叉号。这时里昂出现在他们头顶，还来了一个超级英雄式落地，身后还长出了花丛翅膀。穿上战甲的里昂战斗力还是挺强的，但面对休斯还是逊色了一些。好在他没有恋战，上了车直接开溜，头也不回地冲回了家里。这里还是挺安全的，休斯等人没有发现他们的踪迹。米拉整个人都是很懵的状态，还以为自己被绑架了。但克洛伊非常激动，赶紧拿来笔和海报让他签名。直到新闻报道了这件事，米拉才反应过来他是被里昂救了，还贴心地帮他包扎了伤口。Can you just help me a little more gently, please? 里昂给米拉讲了休斯的事情。不出意外的，米拉那是一点也不敢相信，还嚷嚷着自己要赶紧回家，因为明天他还有一次活动，就在基因区的家庭计划中心，到时候议员和所有媒体都会到场。里昂突然反应过来，休斯的第3个目标一定是议员，那会是一场特别炸裂的恐怖袭击，一定会给特殊者带来非常不好的影响。
而且杀手刚刚还给议员的头像划了个叉号。米拉也不得不相信这一切。他们不能报警，因为不知道警方有没有像休斯一样的人。这时里昂看到电视上家庭计划中心的广告，心里有了一个计划。We're gonna have a baby. 关键是要进入家庭计划中心，他们要假装准备生宝宝，然后把所有人带到安全的地方，阻止杀手杀掉任何人，然后报警把休斯抓起来就行了。而克洛伊要在外面放风，如果休斯等人来了就通知他。米拉一来就引起了前台的注意。等医生下来，米拉就强调她不想这件事被任何人知道。医生秒懂，旁边的是米拉的地下男友，然后又问她想给未来的宝宝改造哪种基因，不论是她的美貌、无与伦比的嗓音，只有想都能传给孩子。里昂可没时间听她废话，赶紧把她拉到一旁，说正式决定之前想参观一下这个大医院。没办法，医生只能带着他们转悠。这时克洛伊说休斯到了，里昂立马召集医院里所有人说，米拉打算给他们开一场私人演唱会。米拉听完也懵了，不过还是硬着头皮说自己有几首新歌。就这样，所有人都被里昂锁到了会议室，然后独自面对下面的杀手。重新装满了弹药的里昂非常猛，不过终究双拳抵不过这么多手，很快他就败下阵来，还被打掉了面罩，接着一顿痛扁。直到议员带着安保冲了进来，休斯等人这才匆匆逃离。可令人想不到的一幕发生了，里昂见到议员竟然叫了一声爸爸。刚进来的克洛伊听到这，整个人都傻了，以为里昂一直是基因人中的一员，直接掉头就跑了。议员趁机宣传他的法案，休斯被赶走，法案顺利通过。但里昂有一丝怀疑，为什么父亲要制止安保攻击休斯等人？这其中一定有什么隐情。法案一通过，政府直接派人下来，接走了所有特殊区的底层人，带到了城镇之外的研究中心，说会在这里陆续展开治疗，等治好了病，他们就是基因人中的一员了。议员找到病房里的里昂，说已经能治好他的病了，但里昂还是先问他为什么不抓休斯。议员直接回避这个问题，让里昂先关注自己的身体，马上就能不靠战甲自己行走了，还强调既然找到了他，就一定会治好他。里昂听完却不屑一顾，质问父亲是像治好母亲那样吗？原来当时里昂刚生出来就残疾了，这在基因人的后代中非常不常见，所以议员当时就让人研究里昂和他的母亲。母亲也是在实验中意外去世了。议员从怀里掏出一封信，说这是母亲生前留给里昂的。信里写道，希望里昂能够原谅父亲，他也只是想治好儿子的病而已。里昂看到母亲的字迹，不禁流下泪水。这时米拉推门而入，要带着里昂去地下的临时营地转转。没想到克洛伊也在这里，见到里昂的第一句话就是好想他。简单寒暄过后，里昂开始说正事。他已经发现议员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，因为他是能从这个事件中获益最大的人，而且休斯也没有被抓起来。现在只需要找到证据就可以了。大楼实验室里一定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。这时克洛伊注意到一旁的独眼，他的身上有里昂制作的义眼，最重要的是有录像功能。于是里昂果断借来义眼。这时研究员来到营地挑选目标，带去了实验室。二话不说，先得打上麻醉。此时克洛伊已经爬到了实验室的通风管道，打开摄像头记录这里发生的一切。果然议员和休斯碰面了，接着介绍起他的研究。首先从这些底层人的大脑中提取生物材料，整个过程是完全无痛的。接着和基因药剂混合，最终就能得到一支奇迹药剂。它能够无视年龄和其他任何限制，随心所欲地强化自己想要的能力。这将是人类下一次进化的钥匙。休斯提醒他，最好不要把奇迹用在底层垃圾上。议员附和道，治好儿子是他唯一的目的，至于那些垃圾，他根本不关心。因为特殊者的基因彻底切断了进化的可能性，收割他们才是最人道的办法。甚至大言不惭地说，这是一种爱。说完，还让人将垃圾扔出去。克洛伊回去之后，导出了这段视频，放给了所有特殊者看。米拉看到之后崩溃了，他不敢相信会这么残忍。但现在不是悲伤的时候，里昂动员所有人，他们必须反抗。通过大楼服务器将证据发送给警察，然后坚持到警察到来。首先第一件事就是拿回他的战衣。克洛伊说他知道战衣在哪。画面一转，里昂躺在床上盖着被子。等议员拿着奇迹药剂来到病房，里昂突然暴起，然后抓住父亲的手控诉他疯狂的行径，还说真正有病的人不是他，而是父亲。说完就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然后来到服务器机房，二话不说先给安保打飞，不过还是被对方触发了警报。克洛伊赶紧登场，准备接入服务器将视频发送给警察，但整个过程还需要一些时间。里昂便戴上面具要出去迎敌，米拉赶紧拉住他亲了一口。亲完，里昂出现在营地里，
面对休斯的威胁，他丝毫不慌，因为他有无数的战友。所有特殊者拿起武器就往上冲，休斯赶紧呼叫增援，赶来的安保全都带着枪。里昂也被打到了实验室里，危急时刻，他拿出最后一颗酸果，然后来到实验室继续抵抗，但他根本打不过休斯。休斯一脚将里昂踹飞，正好撞碎了创世之树的柜子玻璃。里昂直接拽下一朵创世花，树干的荆棘齐射而出，全都命中了休斯。这种荆棘有剧毒，很快休斯就没了气息。这时，警方也终于赶到营地，制服了所有持枪暴徒，危机终于解除。米拉和里昂又亲了起来，这可给一旁的克洛伊整无语了。而警长来到病房，发现地上那只空了的奇迹药剂。几天后，法案被废除，一切照旧。而在特殊区的角落里，满脸脓包的议员正盯着里昂，似乎他使用了那支药剂，而且并没有他想象中的再次进化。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电影看起来是个标准的科幻冒险片，但它的内核特别硬，讨论的东西直指我们现实中最棘手的问题。它构建的世界观，与其说是幻想，不如说是一面放大现实的镜子。最让我有感触的是他对社会权力结构的刻画。基因人和特殊者的二元对立，本质上就是阶级固化的终极形态。当不平等被写进 DNA 里，当优越感成为生物学事实，这种压迫就变得理所当然了。电影里的基因人孩子从小就被灌输特殊者是怪胎，是服务者的观念，这种系统性的歧视让不平等得以世代延续。这比任何法律或政策造成的隔阂都更令人绝望，因为它看起来是天生的。影片对救世主叙事也进行了深刻的解构。议员提出的42号法案，披着平等与拯救的光鲜外衣，实际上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，其本质是更高效、更残酷的剥削。这尖锐地指出了一个现实：当权者所承诺的美好未来，往往隐藏着不可告人的目的。所谓的治疗，不过是把特殊者物化为一种资源。这种以爱为名的残忍，比直接的暴力更虚伪，也更可怕。主角里昂的成长弧光也很有说头。他从一个只想偷点资源、闷声发财的苟活者，最终转变为挺身而出的反抗者。这个转变的关键不仅仅在于他发现了阴谋，更在于他重新认同了自己的社群。当他喊出"我们必须反抗"时，他是在为整个群体的尊严而战，而不仅仅是为了个人生存。他的战甲既是物理上的武器，也是底层人民用智慧和残次品为自己争取力量的象征。电影的结局也并没有落入俗套，法案被废除，但世界并未瞬间变得完美，只是回到了一个依旧不平等，但人们已经觉醒的状态。而议员注射药剂后变异，在角落中窥视的结局，简直是把讽刺拉满了。试图通过剥夺他人、践踏伦理来获取进化的捷径，最终只会导致自身的崩溃和异化。真正的奇迹是群体的团结和觉醒，而不是那一管红色的药水。我们身边那些看似天生的差异，是否也正被某种力量刻意放大和利用了？那些承诺要治愈的漂亮话，背后又藏着怎样的代价？它是一部娱乐性很强的片子，但留下的思考却相当沉重。好了，本期视频至此结束。如果你有其他看法，欢迎评论区讨论。咱们下期再见。